好，来继续来看这个金门县政府甲金门病院合作，来推广到老人整合的门诊。金门县长杨定武甲这个金山镇的镇长李成智，佮特别宣传来扮演到阿桑甲护士，拍这个宣传的影片，真好笑，真趣味。医生你好，哎，姐啊。我咧看起来真明星呐，有影吗？我较早是金城镇少年的时西施呐。嗯，穿着古装抹着胭脂水粉，金城镇长李成智半路中一出现，就吸引大家的注意。今日我过门诊，九点要看喙齿，十一点要看妇产科，啊，这是下晡挂要得有时间嘞。无妨老大人才疼遐，生爱四界挂号。金门县推广老人整合门诊，馆长杨定武唔拿演医生，也去办护士，短短一分钟影片，拍片过程是真用心。可以透过每周两次的老人整合门诊，整合所有问题，让长辈轻松就医。像安尼处于半路中，大家拢是头一摆，也予因的印象拢真深。我一开始是比较走不出这一步，是我们李承志镇长哈，这个给我勇气。伫金门六十五岁以上的老人人口有14.8%，县政府参金门病院嘛合作推广老人整合的门诊，护士大唔免伫门诊之间走走，嘛减少重复用药的机会。和医疗的资源未浪费，透过趣味的影片内容，成功创造话题。